想给所有的孕妇们哈分享一个没有广告哈，姐妹们，我花了40多块钱买了一个320克，关键是不掉裆，姐妹们不掉裆的孕妇打底裤。然后我跟你说，姐妹们，从抖音上买了好多条了，基本上就是你穿之后，我跟你说，你刚收到的时候，刚穿上的时候它是不掉裆的，尤其是你穿着出去，半天吧，顶多半天，姐妹们。然后我上一条就是这个样，然后顶多半天，姐妹们，它就会使劲往下掉，就是掉裆，姐妹们，然后你就会使劲往上提，就是孕妇才能懂孕妇的那种感受，姐妹们，就是你永远提不上去那种感觉。而且姐妹们，我从抖音上还有批度上找遍了320克的，都得50、60块钱，这个40多块钱算是很便宜的了。你看看，你看这效果。它不是那种薯条味的，薯条味那种就是会有点显腿胖，尤其是那种咱小姐妹们，和我一样比较胖乎的，你可以买这一个，就是它是这种的。不是薯条味儿，姐妹是这种就是平味儿的，你可以看看，然后穿上就很显瘦，很显瘦。然后我是一个怀孕5个月哈，姐妹们，然后我给你穿上看一下，我主要是搭配那个这个中长宽的小棉服的，我感觉，然后下边就直接配上个靴子穿，可以看看这个弹性，姐妹们超级大。是这个样子的，我给你看一下，就这种的很软那种小黑绒，你可以看看不掉绒哈，姐妹们，整体穿上很舒服。然后我给你穿上，你看一下哈，姐妹们。姐妹们，这个就是穿上是一个效果，你可以看看，我是怀孕5个月啊，我肚子是那种很大的，然后我跟你说，它是整个肚子给你贴上去了，然后这一块姐妹们直接往上都快到你胸这一块了，所以说你这一块全部都给你包裹的很暖和，姐妹们，弹性也超级大，然后你后面出去做产检没的哈，穿个那个雪里棉就可以了，完全可以给你看一下，姐妹们穿上之后真的完全不会掉裆。特别得劲儿，就我感觉我都能穿上它跳到年底4课了。然后你下边穿上这个雪里棉就可以出门了，很方便。这个雪里棉也特别好穿，姐妹们是那种特别跟卷的，一点都不掉线，我觉得很好。就是哪怕我们山东这边哈很冷，姐妹们就是冬天的时候也是可以穿的。如果你们还是觉得这个360度有点薄的话，可以再买更厚一点。可现在腿熟了，很得劲儿，很方便。赶紧穿。